兄弟姐妹们早安。早安。我们主日来到神的圣殿里边，是因为我们知道有这样一位神，在这个世上，虽然有其他的各样的宗教，他们有他们自己的神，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的神是一个独一的神。我们的神他有权柄创造宇宙万物，也有温柔双手安慰受伤灵魂。我们的神因着他的爱救赎我们，让我们这些走向灭亡的人因此得到永生。天父，我们愿意相信这样一位神，有一位神。宁可在我神的殿中看你，不愿住在
生一世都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永远远。诗篇23篇。主耶稣基督的神，荣耀的父，将那赐人智慧
和启示的灵赏赐给我们，使我们真知道他，因为他远超过一切执政的、掌权的、有能的、主治的和一切有名的，不但是今世的，连来世的都超过了。神又将万有伏在他的脚下，使他为教会做万有之首。教会是他的身体，是那充满者所充满的。教会虽然招致万邦，信徒却是成为一体，这家就是永生神的教会，真理的柱石和根基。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就是我们教会唯一的根基。阿门。悬的教会，你想
一生一世
谢神，让我们的敬拜时刻敬拜能达到主的面前，蒙神的喜悦。阿们。